哎呀，今天精灵青青今天免费玩，切，我才不玩啊！我跟你们说，谁玩谁是猪，真的。哎呀，你们别说，这精灵青还是很好玩的，手感这么好用。哎，对了，刚刚说啥来着？谁玩谁是猪，真的。你们别把这个当回事，我刚刚说闹着玩的。哦，对啥？看让你们看我的新生活，太好了。